Hello， 等一下右上角的星星会开始倒数十秒。这个女孩会说两句话，请找一找她说的这两句话里面有几个小写的 small j 呢？ I booked my jet in July. I plan to study in Japan.有找到几个小写的 small j 呢？有一个小写的 small j， 便是海底动物 sea animals， 就是深水管水母，它会产生红色的光来捕捉猎物，身上一个一个叫做游动孢子，每个都有不同的功能哦。